略任务失败，孙悟空打掉我2条命。呸！我白骨精选择摆烂，珍爱生命，远离那个高不可攀的凶神。可在我大婚那夜，齐天大圣却极度的发狂，他吻着我的脖颈，不要离开我。我身穿红嫁衣，冷脸诘问：大圣，身陷情执，你可还能成佛？我穿进一款《西游记》改编的恋爱游戏，主角美的摄魂夺魄，人设也偏离原著108000里，连名字都不一样。齐天大圣孙悟空是个俊美桀骜的少年郎，明灿如阳春3月的日光。可惜生性不爱笑，金色的瞳眸一瞥，比腰还多了3分血旺。此外，他还生着一颗石头心，不懂男女之情，美貌满分，禁欲满分，邪佞满分，让人征服欲爆棚。女妖们见他都嘶哈嘶哈的流口水，都想教他什么是鱼水之欢。可他嫉恶如仇，不解风情，一棍子死一个妖精。按捺不住芳心，犯了蠢的女妖，如今全化成灰了。比如我的邻居蟒蛇精，坟头的枇杷树都亭亭如盖了。后来呀，再没人敢犯大圣的神威，可系统偏偏给我安排了这个地狱级难度的任务。攻略孙悟空，你有3次机会。哈，我脑袋一嗡，这和老鼠攻略猫有什么区别？就算有100次机会，臣妾也做不到啊。听到这个任务的瞬间，我就知道自己要挨揍。毕竟3打白骨精的故事大家都听过，面对如此恐怖的宿命，我对大圣爷躲都躲不及呢，还攻略他。我想攻略唐僧。我和系统讨价还价，系统沉默了足足1分钟，终于扑哧笑出声：唐三藏如今才8岁，你确定？难怪妖精们对唐僧没有生出痴心，而是生出痴心。我挣扎了3天3夜，还是接受了这个任务。只要我攻略成功，系统会实现我一个愿望，任何愿望。活死人，肉白骨，黄金万两，长生不死。因着这巨大的诱惑，我鼓起勇气，决心豁出命来搏一搏。我埋伏在白虎岭的一条幽森小径旁，那是取经4人组的必经之路。哼哼，我白小骨可不会像原著的妖精那么傻，变化成什么一家3口去哄骗。不论变化成什么模样，在孙大圣的金童下，皆无所遁形。既如此，何不堂堂正正的以真面目示人呢？伪装出一颗真挚的向佛之心，求他们带我一同上路，再从长计议。我原地转了个圈，将肉身卸去，露出森森白骨，多么坦荡，多么真诚。我一具漂亮的骷髅骨架，背靠着一棵巨大的槐树，开始等待。从太阳东升等到日光西斜，中间打好几次瞌睡，昏昏沉沉间，才在红彤彤的夕阳中看见4个人从远处行来。待他们渐行渐近，夕阳的余晖中，我隐约看清了领头的那个明亮桀骜的少年。我骤然间脑中炸开万千烟花，他生着一张极好看的脸，五官精致如玉镯，更迷人的是一身迷耀气度，神光非凡。若我不是一具白骨，此刻定红了脸。待他走近，我满腔的如沐奔涌而出，紧张的声音发抖，大，圣字还不及出口，只听一声清冷的妖精，一棍子敲来，我顿时痛得神魂俱裂，昏沉的脑袋一头栽进山坳之中。不玩了，我不玩了。我残存着一口气，躺在森冷的幽谷中，决定摆烂。方才脑中的璀璨烟花早化成了一堆死灰。死猴子，果然只可远观。要不是我的设定是拥有3条命，眼下早已死透。痛，真的好痛！一摸脸颊，满脸泪水。我摆烂的躺着不动。哎呀，在这儿呢！只听一声浅笑，我脑袋一歪，看见一个乌发雪肤、皎如玉树的青年，摇着折扇向我走来，举手投足尽是风流。朱鹤宇！我一呆，救命！一定是死猴子察觉到我没死，派这头猪来逮我了。哟，可真漂亮！青年笑着，伸出纤长的手指抚上我的头骨，一脸春意荡漾。可我此刻是一具骷髅架子。小美人莫哭，我家师傅恼了，正念着紧箍咒呢。你且随我回去，让我师兄向你赔罪。他将我抱起，双臂将我紧紧箍住，我只剩一口气吊着，无法挣脱。他的目光在我的头骨上逡巡，看得我浑身紧绷。有什么好看的？我的眼睛就是2个黑窟窿呀！痛！我轻呼一声。朱鹤宇松了松手臂，他眉毛轻挑，似是在说本公子最是怜香惜玉了。可是我不需要赔罪，求求你放开我，我不要去见死猴子。呜！我被吓得在他怀里打摆子，全身骨头碰撞的叮当作响。朱鹤宇带我回去时，少年正跪在小和尚面前，看似低眉顺目，眸中燃着的火焰却昭示着他的不服。见我来了，他斜睨我一眼，不羁又傲慢。只此一眼，我竟然不争气的害羞了。为什么死猴子这么迷人？不由得暗自唾弃自己，强行定了定心神，决计寻个机会开溜。小和尚端坐在地，双手合十，蹙眉道：空，还不向女菩萨赔礼。师傅，他是妖。少年看着我，眸中尽是提防，此妖守在此地，必定是在等我们。闻听此言，我挠头盖骨，附和道：正是。孙悟空威震，
似是没想到我竟如此坦率。接着他继续冷吃，他等我们必是为了吃掉师傅。错了错了，我连连摆手，脑袋摇得像拨浪鼓。不，我虽是妖，但只爱吃猪肉，不吃人的。孙净空满脸的不信。朱鹤宇困扰地揉揉太阳穴，沙笑笑乐呵呵地嗑起了瓜子。小和尚面露疑惑，语调稚气又温和，你不吃我，等在此处却是何故？情势逼人，总不好说我看上了你家猴。扑通，我跪倒在地，咔嚓，腿骨裂开了。师傅，我做出楚楚可怜的模样，坚定又真挚，虚弱又卑微，用尽全身力气维持着演技。我心向菩提，求您收我为徒，我想随您去西天拜佛求经。本打算摆烂的我，决定抱着试试看的态度求一求，就当自己努力过。这小和尚挠挠脑袋，你是位女菩萨，我们是和尚，只怕圣僧，佛法普度众生，女子也是众生啊。我挣扎抢辩，您怎可起分别心？这许是看我可怜。小和尚沉吟一瞬，妥协道，难得女菩萨一片真心，你且随行半年，小僧需看看你的慧根。哎，这么容易吗？我呆呆地点点头。唐僧还真是个单纯好骗的小傻瓜。如今路已铺好，我不走都对不起自己。相信凭借我的渣女茶艺，一定可以俘获死猴子的心。不可！金童少年细细打量我一番，眼睛微眯，这是妖精的诡计。师傅，小心留虎为患。小和尚没理他，而是让我画个形。毕竟带着一具骨头架子上路，让人怪心慌的。我一瘸一拐的原地转了个圈，画成少女模样，极美。师徒三人看呆，沙笑笑的瓜子撒了一地，唯独孙净空眸中两簇火苗闪烁着杀意。师傅，师兄一棍子把我的腿打断了。我的眼中浮现泪花，可怜巴巴的茶言茶语，小骨走不了路了，可以让大师兄背我走吗？谁是你师兄？厚脸皮的妖精。美少年恼道，再者你的腿不是他打断的。但他没再解释，毕竟那一棍子打掉我半条命。骂归骂，在小和尚的授意下，少年郎还是忍着恶心背起了我。我心里美滋滋，这可是孙大圣西游记第一美少年，天上地下第一战神，就喜欢他挠我，又不得不忍着我的样子。喂，抱得我这么紧，脖子要被你勒断了。少年咬牙道。朱鹤宇摇着扇子，一脸羡慕，大师兄艳福不浅哦。走了一会儿，孙净空故意越走越慢，落在后面，待和唐僧等人拉开了一段距离。砰！他把我丢在地上，我被摔得眼冒金星。少年唇角微弯，勾起一个顽劣的笑，演够了吗？我这就结果了你。金箍棒被高高举起，且慢！我瞪大眼睛，央求中带着警告，竹筒倒豆子似的滔滔不绝。我可是你未过门的师妹，师傅若知道了，一定会念上3天3夜的紧箍咒，说不定会把你逐出师门，遣返花果山。金箍棒一掷，美少年神色复杂地盯着我，不情愿地放下棍棒。我脑门冒出一大颗汗，后背都湿透了。阿弥陀佛，伶牙俐齿让我捡回一条命。就这样跟着取经4人组相处了10余天，孙净空对我实施防备，莫说动心，不动怒就不错了。讨好他不成，我只好转头讨好唐僧。小和尚心善，有他在，死猴子拿我没辙。赶是赶不走的，我像狗皮膏药一样粘着取经队伍，让那少年郎恼得牙痒痒。这天我们到了丸子山，再走不远就是波月洞。原著中这里是黄袍怪的老家，那怪物掳走了宝象国的公主，还想吃唐僧肉。若我保护好唐僧，定能博取孙净空的信任。夜晚到来，小和尚早已饥肠辘辘。朱鹤宇去觅食，许久未归。孙净空去寻他，临走前特意叮嘱沙笑笑，让他盯紧了我，别让我靠近师傅。我过了半晌，小和尚渴了，使唤沙笑笑去找些水来。沙笑笑深看了我一眼，有些顾虑。我拍拍胸脯，三师兄放心，我会好好照顾师傅的。唐三藏催促道，莫要愣着，为师可急了。沙笑笑走了，只剩我和唐僧。这对于妖精来说是多么好的机遇呀！白白嫩嫩的小和尚近在咫尺，要杀要剐，全凭我意。我赶忙摇摇头，甩掉这个奇怪的念头。真没想到，当妖怪久了，竟染上了罪恶习气。阿弥陀佛，罪过！我握紧拳头，下定决心要好好保护唐三藏。1刻钟过去，小和尚叹了口气，你随我去找水喝吧，这3个混小子定是玩耍去了。我瞄了眼唐僧，一个约莫7、8岁的小童，喊另外3个人混小子。哈哈，怪滑稽的。我想拒绝，乱走会碰到妖怪，但又不能拒绝，还指望着他收我为徒呢。孙净空面前只有他护得了我，遂不情不愿地陪他去找水。果不其然，但见眼前一座高塔，宿命一般，小和尚找到了黄袍怪的洞府。嘿，黄袍怪，您的饿了么订单已准时送上门来，请出来签收哦。温馨提醒，蘸孜然和辣椒会更美味。就很荒诞，我与黄袍怪缠斗在一起。小和尚一口一声阿弥陀佛，
在我过去的生命中，我从未想过有一天，我白骨精会为了保护唐僧和黄袍怪打作一团，太荒谬了！别打了，别打了！唐三藏被吊在半空，下面一口大锅，烈火翻滚，沸腾的水咕嘟咕嘟直冒泡。这种时候，他还有心思劝架，他人还怪好的嘞。小姑小心！小和尚一惊一乍，我的手臂被砍伤，若非闪得快，一条胳膊就没了。不由得心里一怵，这怪物实难对付。又打了片刻，我力有不逮，手臂、后背、胸膛到处是伤，血染了衣衫，就连脸上也被利刃划破。岂有此理！我这么好看的一张脸，这样下去可不行。我还是学猴子去搬救兵吧。不成不成，我若逃了，小和尚不得立刻被煮了。犹豫再三，我冒着玉石俱焚的风险，凝聚了全身的阴气，与他搏命。你这妖精疯了！黄袍怪吓了一跳，迟疑之际，他被我击中胸口，喷出一口老血。他疼得龇牙咧嘴，神情错愕。我可以邀你同享唐僧肉。你大可不必如此相搏。西天取经，白骨精是团宠 BDO22，放肆！我义正辞严，唐三藏是我师。话未说完，口中喷出血来。低头，黄袍怪的战钢刀捅进我的胸膛。我头脑昏沉，目光涣散，跌跌撞撞地逃出洞府。黄袍怪没有捉我，也不曾追来，许是他对我存了一丝怜悯。此刻，我心中残存的念头是：臭猴子救命啊！刚跑出不远，遥遥的隐约看见那个明亮的少年正驾云向我驰来。我一瘸一拐的努力向他奔去。月光下，他挺拔如松，孤高如鹤，面如美玉，势如骄阳，乌发被金冠束成高马尾，夜风吹起发梢，洒脱不羁。少年一袭紫衣站在云端，威风凛凛，宛如救世的神明。我浑身是血，乌了眉眼，狼狈得像条狗，就那样虔诚地仰望着他，眸中闪烁着惊喜和希冀。大师兄，谁是你大师兄？妖精，你竟吃了师傅！少年怒斥，一棍朝我打来。不玩了，这回真的不玩了。系统，你还有一条命呢，何妨一试？呸！这次我发誓要摆烂。那夜挨了一棒，我咕噜噜地滚下山，躺在肮脏的泥土里，看着冷白的月光。生命在一点点流逝，心里只有一个念头：臭猴子的心真比石头还硬啊！我又死了，当然，很快我又活了。这是我的最后一条命，我决定好好珍惜。所以，不论系统如何劝说，我也打定主意，当一只安分守己的古妖。要是运气好些，还能遇到了样貌俊俏的小妖怪，谈个甜甜的恋爱。攻略齐天大圣，呵呵，傻子才不，疯批才会干那种事。我疯了。才过了一夜，我觉得我又行了，因为天边刚刚泛起鱼肚白，齐天大圣就在山谷中找到了我。此刻的我阴气耗损，又化为一具白骨，他把我抱了回去。公主抱，温柔又小心翼翼，带着少年人才有的青涩和紧张。想起昨夜，我委屈且生气。我拼死保护唐僧，却被他当头一棍打掉一条命。控制不住的，我虚弱的给了他一拳，然后在他怀里低声啜泣起来。少年有些窘迫，不复昨夜的孤高桀骜，耳畔响起低沉好听的少年音：抱歉。他一道歉，我更放纵了委屈，心酸奔涌，哇大哭。我一个小小古妖，硬是哭出山河逆转，海水倒灌的气势。美少年慌张地轻拍我的肩膀，像哄小娃娃似的，一下一下，直哭到太阳稳稳地高高地挂在空中，我才停住。齐天大圣也会哄人。我眼含泪花，怀疑地歪头看他：你真的是那个孤高、自大、冷漠、傲慢、很凶的高高在上的齐天大圣吗？少年被我问得一怔，随即他微微勾唇，不羁的一笑：好吧，我是。这是我第一次看见他笑。有大圣在，小和尚自然被救出来了。宝象国的百花羞公主也被平安送回了家。至于黄袍怪，应该说是天上28星宿之一的奎木狼星君，被召回了天界。离开时，他浑身木血，双臂俱断，伤得可惨了。为了和百花羞再续前世情缘，他冒死下界，被猴子狠揍一顿。回天庭后，还不知道会领受什么刑罚，保不齐要被天雷狠劈个7天7夜，然后打入天牢，值得吗？就为了前尘救援，凡情俗爱。看在他放过我一命的份上，我虽不理解，但很想祝福。奎木狼跌跌撞撞地远去，背影狼狈落拓，我叹息一声：阿弥陀佛，真是可怜。孙净空睨了我一眼，不知是好奇还是嘲讽：你倒是不记恨他。我挠挠自己白森森的头盖骨，颇为不解，一板一眼地认真道：你打我2棍子，我也没记恨你呀。美少年，嘿嘿，我好像成了团宠。孙净空因误会过我，心怀歉疚，待我友善了一些。其余3人自不必说。小和尚见我重伤未愈，不仅每日嘘寒问暖，还让我与他同乘白马。祝贺宇寻到好吃的，自己不贪嘴，倒先拿给我。一有机会，他就悄悄诱惑：傻丫头，去西天取经有甚意趣？何不与我逍遥天涯？连平时沉默寡言的沙笑笑都忍不住和我搭话。白姑娘，你真的很抗揍。沙笑笑一脸敬佩。
过奖过奖。我满头黑线。不必过谦。他脸上的敬佩升级成崇拜，若是别的妖精，大师兄一棍子就打死了。你挨了2次，竟还活着，我说朋友，你这样可就把天给聊死了。我一有机会就缠着孙净空，像个小尾骨一样跟在他身后，寸步不离，一口一声大师兄，叫得特甜。他很烦我，烦到看见我就掉头走的程度，但我有的是招数对付他。他一嫌烦，我就嚷着这儿疼那儿疼，还不忘来一句，好像是被大师兄打的。少年就涨红了脸，无言以对，只能由着我黏他。我暗自揣度，其实臭猴子还挺温柔的，不然也不会被我一句话就拿捏住。为了让他快点发现我的好，我忙得团团转，头盖骨都快冒烟了。化斋、换洗、安抚村民、保护小和尚，能做的我都做了。夜里还勤奋地采集天地灵气修炼。上次被打得太狠了，到现在我还是一具骨头架。孙大圣怎么可能对一具白骨动心呢？半个月后，我终于恢复女子模样。那天清晨，夕光温柔，我知他每天早上都会口渴，特意用荷叶掬了捧干裂的清泉，盈盈地笑着来到他身边，轻轻地拍了拍他的肩膀。晨光和煦，洒下薄红的纱。少年转过头，我看到他的眸中闪过一抹柔光。鱼儿终于咬饵了。孙净空，我要你做我的裙下之臣。师父又被妖怪抓走了，还有2师兄、3师兄、白龙马和我。总之除了孙净空，我们一个都没逃掉，甚至我们连妖怪长啥样都没看清。一阵大风像卷铺盖似的把我们齐齐卷走。在睁眼时，已经在一个漆黑的山洞里了，周围是跳跃的火光和黑彤彤的鬼影。妖怪们在窃窃私语。清蒸还是红烧？唐僧肉如此珍贵，不如把它分成4份，一份清蒸，一份红烧，一份椒盐，一份麻辣。甚好，甚好。小和尚被吓得吧嗒吧嗒直掉眼泪。朱鹤宇建议道，清蒸最好，营养不易流失，还能品尝到食材最原始的鲜味。如果你们吃我选择清蒸。我和沙师兄脑门齐齐冒出汗来，高级食材果然很有自己的想法。唐僧哭得更厉害了。此刻我们4个被关进笼屉里，显然妖怪们被朱鹤宇说服。笼屉里越来越闷，我听见沙师兄在问，大师兄来得及救我们吗？一定可以。我对他很有信心，甚至一点都不觉得害怕。真奇怪，我为何这般信赖他？如此笃定，让我自己都有些摸不着头脑。在我们被蒸得晕晕乎乎的时候，外面传来厮杀和尖叫。蓦地，笼屉被一下掀翻，我迷迷瞪瞪地抬眼，看见金童少年手挥金箍棒，桀骜邪佞，又神光明耀，如战神降临，满洞沉尸，血流成河。这是我第一次看见嫉恶如仇、杀伐果敢的齐天大圣。更多的时候，这个样子的他只在传说当中。我高兴地叫起来，大师兄，我就知道你一定会来。美少年闻言一挑眉，讶异又似得意。后来他问我，你就那般信我？我使劲点头，看得出他心情很好。从那日起，孙净空不那么排斥我了，甚至我不缠他时，他还有些不习惯。但这还不够，远远不够。取经队伍路过逍遥窟时，白鹿精不仅要吃唐僧肉，还看上了我，想娶我当个新夫人。孙净空制服了妖怪不说，还一拳头打折了他12根肋骨，像是在撒气。我支着下巴倚在石壁上观望，眼珠一转，心里有了主意。在这次战斗中，我的腿骨断了，岸上之后不良于行。我一瘸一拐地跟着大家，逐渐落到后面。孙净空见状，掉头向我走过来。我先一步开口，二师兄。青年闻声回头，可以背我吗？朱鹤宇摇扇一笑，优雅地向我伸手，请。孙净空脚步止住，他深深地看了我一眼，眸光平静冰冷。可再细看，眼睛深处情愫潋滟，弥散出一丝焦躁和不解。小猴子，吃醋了？这就是姐姐的极致推拉。若即若离，你才会更在意我，不是吗？月老庙的一根红线成了精。少女怀春为了孙净空竟逃下界来。路过断肠崖时，一个娇滴滴的红衣少女迎面拦路，与我当初如出一辙。唯一的差别是，当时我是一具骨头，面前的却是个如花似玉的大美人。唐三藏，我要拜你为师。少女娇声道，一双眼睛瞄的却是孙大圣。只一眼，2朵红霞飞上他的脸颊。一双秋水剪瞳，情意绵绵，欲说还休。阿弥陀佛，小僧不收女徒。小和尚和善地拒绝。为什么？少女眉头一蹙，水葱似的手指指向我，不服气道，那为什么收他？唐三藏合掌又念了声佛，解释起来，小古来时不着色相，小僧见他有虔诚之心，故而愿。不等唐僧说完，少女手中倏地飞出一根红线，闪电般缠上孙净空的手腕，红光飞快地闪了一下，消失在少年的腕上。他自己手腕的红线也闪了一下，继而消失。红线女兴奋道，成了。接着她像风吹树叶似的疏忽而去。远处飘来她的娇笑声，孙净空，你我已签订婚盟。
纵使是齐天大圣，也得当我的如意郎君。我呆住，月老庙的人做事这么简单粗暴吗？这可真让人头大。大师兄，这可怎么办啊？我握紧拳头，急得满头冒汗，直勾勾地看向孙净空，舌头都打结了。他一直视着我，神情玩味，像是想透过我的眼睛看清我的心。道士朱鹤宇悠然开口：慌什么？你不知大师兄的心是石头做的吗？石头怎会动心呢？原来是这样，我真傻。红线女出招，孙净空怎会躲闪不及呢？他压根儿就没想躲。只见美少年轻轻一笑，看着我的眸子里多了一丝暖意。见他笑，我怔怔地红了脸。不知道是不是我自作多情，一个念头蓦地冒了出来，这家伙在借机试探我。救命！我再不敢自作多情了。红线女被孙净空打死了。他见月老的红线不起作用，捉走了唐僧，拿小和尚的命威胁孙大圣就范。齐天大圣岂会受人胁迫？看着奄奄一息的红衣少女，血鼓鼓的自她胸膛涌出，染红了身下的土地。他的眸光渐渐暗淡，却仍张大着双眼凝望着孙净空侧影，不甘又眷恋。金童少年收棒，冷冷地转身离去，不再多给他一丝目光，漠然的像一块石头。我骤然浑身发抖，毛骨悚然，犹如被当头棒喝，恍然清醒。攻略孙净空，做什么春秋大梦？妄想齐天大圣会爱上我，简直疯了！红线女的结局无疑为我敲响警钟。孙净空有颗石头心，对恋慕自己的女子毫不留情，死在他手下的女妖不计其数，我凭什么认为自己与众不同呢？凭什么？看着死去的红线女，我不由得生出几分同病相怜。离开前，我为她置了种，在她坟前拜了3拜，以示感激。感激她，让我清醒。我决定放弃攻略，找个合适的机会离开取经队伍，回到我白虎岭，做一只安分守己的古妖。无爱，则无忧亦无怖。虽不得长生，却能长命。少年似乎察觉到我在躲他，不知是不是错觉，我常常感到他在看我，不管我在做什么，一道目光始终追随着我，眼神里充满探究，有时还湍着火苗。他在挠我，被他锐利的眸光一照，我控制不住的害怕，端饭的碗都抖起来，恨不得立刻逃遁。有一次，因被他盯得久了，我竟控制不住的现出原形，变成一具战战兢兢的骨架，一边现形，一边还哆哆嗦嗦的打摆子。我捏着荷叶梗，荷叶里的水洒落了一地。朱鹤宇笑得喷饭，直呼大师兄的火眼金睛煞是厉害。孙净空见我这般模样，眼神愈发冷了，离开迫在眉睫。这天，我们来到菩提村，村民热情好客，看见圣僧到来，皆出门迎接，纷纷想把佛子迎到家中招待。菩提村，村如其名，这里的人爱参禅，喜聊佛理，眉眼间尽是淳朴和虔诚。不知为何，我总觉得他们很熟悉，但我确定不曾见过。我无意深究，心道还是找机会摆脱孙净空最为要紧。终于等到夜深，我竖起耳朵，听到隔壁朱鹤宇和沙笑笑的呼噜声，还有小和尚均匀的呼吸，就连孙净空的呼吸都绵长舒缓，看样子是睡得沉了。这些日子里，大家风餐露宿，睡眠很浅，但凡有个风吹草动的，孙净空总是很快醒来。我和他们住在一处，实在难跑，可算让我逮到个机会。我拎起早就收拾好的包袱，悄咪咪地推开门，蹑手蹑脚地走了出去。月光冷白，凄惨惨地洒了一地。呵呵，和孙净空打死我的那夜，别无二致。我又忐忑又害怕，翻出栅栏，一路沿着乡间小路直奔梨树林，跑得满头大汗，气喘吁吁。因紧张的腿软，半天缓不过劲来成云。就在我靠着梨树休憩之时，忽听一个低沉好听的少年音在身后响起：“你要去哪儿？”我被吓得一抖，差点心脏骤停。知晓金童少年就在我身后，我怕得不敢转身。为什么躲我？声音微哑，似有幽怨。他来到我身后，我感受他温热的吐息落在我的脖颈上，痒痒的，让人更加毛骨悚然，恍若下一刻就会被他生吞。不争气的，我怕得眼泪直流。说话，少年恼了，他掰着我的肩膀，将我狠狠转过去，却在看到我眼泪的一刻怔住，冷白修长的手指拂去我脸上的泪，眼泪却越擦越多。良久，他哑着嗓音问：“为什么这般怕我？”我张口勉强找回自己的声音：“大师兄，我话没说完，嘴唇忽地被人封住。他竟吻了上来，我人炸了。那是一个掠夺性极强的吻，攻城略地，不能呼吸，大脑一片空白，我完全呆住，不能理解眼前的事。齐天大圣在吻我，许久，久到我一个妖精生出被人吃干抹净的错觉。那个充满侵略的吻，渐渐的变得极尽温柔缠绵。他摸摸我的脸颊，低头浅笑：“别怕。”像是觉得自己没说清楚，美少年红着脸轻咳一声：“我不想你怕我，好吗？”我机械地点点头，一脸呆滞。究竟是哪个呆子说孙大圣的心是石头做的？
我明明听到了他胸膛里炽热的心跳。这样世间无双的人竟然喜欢我吗？慢慢找回脑子后，我的心中渐渐生出欢喜，含着星星眼，仰头凝望他。不怕。见我盯着他看，爱慕溢于言表。少年满意的摸摸我的脑袋，柔声道：“好乖的小妖精。”忽而周遭暗了，响起呼呼风声，四周飞出无数黑鸟，铺天盖地的席卷而来，犹如滚滚浓烟。孙敬空桀骜一笑，他护我在怀中，捂住我的眼睛。只听周围风声呼呼刮过，再张开眼，满地飞鸟残骸，妖邪尽数消亡。我仰头看他，美少年温柔道：“别怕，我在。”这也太有安全感了吧！我的心上人是个盖世大英雄。此夜我们定情，他送我3根毫毛，我折断指骨，做成哨子送给他。我骄傲地昂起头，别小看我的骨头哦，可以吹出乐音的。而且呀，你的心情什么样，吹出的曲调就什么样。少年好奇接过，我扯着他的袖子，撒娇要他吹给我听，就像神明打翻了蜜罐子，晚风中飘荡着羞涩、甜蜜和温柔。我终于确认，齐天大圣真的爱上了我。看着他精致好看的侧颜，一贯的桀骜孤冷化为柔情蜜意。攻略成功，我呼唤系统，想要告诉他是时候兑现他的承诺了。不是说什么心愿都可以实现吗？系统却没有立即回应。难道有变故？惊雷不断在天空炸响，暴雨倾盆而下，水滴狠狠砸进泥土中。我分不清脸上是雨水还是泪水。我使出全身力气，跟在少年身后狂喊：“等等我！”腿骨跑断一根，也不知丢到哪里。我顾不得寻，蹦跳着追逐。断骨处很痛，但他一定更痛。紧箍咒越箍越紧，孙敬空痛得亮出獠牙。他在半空中翻腾打滚，死死扒住脑袋，俊美的面孔血满狰狞。不是小和尚在念咒，小和尚知晓孙敬空不愿成佛后，不曾阻止，只是感慨一句：“空空，你的心终于回来了。”心，他似乎意有所指。我想追问，但被孙敬空的灿然一笑打断。少年答应仍会一路护小和尚到达西天，不负当初的诺言。唐三藏默许，他的目标是求得真经。至于别人是否想要成佛，那是别人的选择，人各有因果。小和尚慈悲一笑，随你所愿。可戒咒却在，唐三藏无法取下金箍。随着少年对我越来越情动，禁欲的戒咒死死箍住了他。自定情那夜后，每个柔情蜜意的瞬间都会换得他一阵苦楚。爱意越深，金箍越紧。少年并未因此收敛情愫，反纵容爱意似意蔓延，克制不住的爱在今夜爆发。雨越下越大，像是神明发了怒，将海水自天上倾盆灌下。金箍越箍越紧，孙敬空痛极反笑。明耀的金瞳中闪烁坚定和叛逆，他松开手，不再试图扯掉金箍。他恣意昂首，暴雨中纵情大笑。大师兄，朱鹤宇追来，你知我有多羡慕你吗？接着，一壶酒被扔上半空，少年纵身接过，仰头好饮。小白，纵使头断，神魂碎裂，我也绝不负你；纵使重踏南天，再碎凌霄，我也绝不负你；纵使被五指山压制永生，一去不回，我也绝不负你。暴雨中，他对我如是说。那夜，少年打上紫竹林，大闹一场。菩萨慈悲，亦或是不堪其扰，除去了金箍。他回来时，天亮了，暴雨停了。少年在芭蕉叶下找到我，猛地把我抱在怀里，头埋进我的颈窝，浑身疲惫。他在我颈窝里蹭来蹭去，像只撒娇的大狗狗。即便最初的动机是攻略，在面对那个纯情明媚、叛逆坚贞的少年时，我终是情不自禁地沦陷了。还有一件趣事，说起来有点窘迫。他背着我在晨光里找了半个时辰的腿骨，还是我先反应过来，为何不问问土地公？美少年傻傻的笑，脑壳疼，动不了脑子。还是我家小白聪明，别叫我小白。我鼓起腮帮，嘟囔道，像叫一只狗惊累。还是不太对劲。系统迟迟不回应我，到底出了什么事？在孙敬空成功脱去金箍的第2天，系统终于回应了：小谷，来我房间见我。我刚出现就说这么莫名其妙的话，第一次听他叫我小谷，而且他的房间，什么意思？见他又是什么意思？我是唐三藏。系统道，如同一道雷劈在我头上，惊诧的同时毛骨悚然。站在小和尚面前，只见他一脸慈悲和沉静，如同卸去一身稚气，真实的人格剥物而出。至我走到近前，他张开双眼，眸中含着悲悯。小谷，你可记得你是怎么变成白骨精的？我叉腰跺脚，一脸无语，反问系统啊系统，姑奶奶更想问你，你怎么变成唐三藏的？他温和的笑笑，我自始至终就是唐三藏，佛前金蝉子。这是我的第10次转世，虽是小童模样，但时事的记忆却在我脑中。我大为震撼。那系统是怎么回事？这个答案就在我问你的问题之中。唐三藏道了声阿弥陀佛，再次问道：小谷，你是怎么变成白骨精的？
我在椅子上坐下，施施然倒了杯茶。我穿越到《西游记》这个游戏里穿成白骨精的吗？你说让我攻略孙净空，然后我噼里啪啦的把始末又说一遍，一边说一边思考哪里有什么答案。这和尚真让人摸不着头脑。小谷，你是怎么变成白骨精的？喂，我说系统，你怎么一直中却被他打断？小谷，你是怎么变成白骨精的？他的声音那么空灵，飘荡在我的脑海，一声又一声，不断的问。我忽然脑海中一道白光闪过，在一片白雾茫茫中，我看到自己的过去。大雨瓢泼而下，海浪拍打礁石，石猴立在礁石之上，身体被雨浇透，雨水顺着他的头顶流下，流至眼睛，再落脸颊，像哭了。在万万年的时光中，他就那样孤独地立在那里。一个梳着羊角辫、背着药筐的女童路过，约莫8、9岁，她叫白秀秀，是菩提村的赤脚大夫白老头的孙女，家贫，少儿独立，以采卖草药为生。女孩仰头看着孤零零的石猴，大雨中，她为石猴撑旗伞。小猴子，别哭了。她伸出手，一下一下地为石猴擦眼泪。石猴不语，唯留骤雨噼啪，海风呼啸。良久，小姑娘指着不远的天际，高兴道：“看，彩虹！我知道，那是我，那是我。我原本叫白秀秀。我是怎么变成白骨精的呢？那是很多年前的一个傍晚。那天我采完药回村，黑云翻涌，浓雾疯了似的蔓延，大地和天空都被吞没了。黑鸟倾巢而出，妖魔们兴奋的尖叫，刺耳可怖。百姓的哭喊声连成一片：救命！妖怪来了！乡亲们快跑啊！娘，孩子，快跑！求您放了我孙女，她才19岁呀！秀秀啊，爷爷！不！嚎啕、尖叫、大笑、哀鸣交织成绝望。妖魔杀了我的爷爷！我被黑鸟叼住，带到菩提村的村口。孔雀王站在火光中，摇着羽扇，眸光狂热，满眼兴味地看着村庄的惨状。他麾下的黑鸟们每隔一会儿就振翅拖来一个妙龄少女，供他吸食享用。我被拖去时，他的脚下已白骨森森，尸骸成堆。你瞧，这么多女子中，本座只看中了你。孔鹿弯起狭长的眼睛，笑得阴森森的。白秀秀，你若不肯当本座的王妃，也会和他们一样被吃掉哦。他盯着我，眼中并存着恋慕和禅意，空气中弥漫着血腥味和烧焦味，火光晃得人眼睛疼。我恨恨地看着他，我本该惧怕他，可满腔愤怒让我忘掉恐惧。你杀了我爷爷，我也要杀了你，就凭你！孔鹿眯起眼睛，轻蔑地看着我，他勾起我的下巴，想要吻下来，却被我狠狠咬破嘴唇，鲜血顺着唇瓣流下，火光中格外猩红。他恼怒地甩了我一巴掌，彻底对我失去耐心。孔鹿狠狠捏住我的脖颈，我感到窒息。在逼出我的魂魄后，他张口就要吸食。被吸去魂魄的人不入地府，不得轮回，只能永远的消失。我想逃，但我渺如蝼蚁，灵魂的破碎比肉体碎裂要痛1000倍、万倍。就在我极度痛苦绝望之时，天空忽然响起惊雷，狂风吹散滚滚黑云，紫电清霜中，一团祥云飞来，神光耀目。祥云上立着一个身穿红衣、极其俊美的神明，他面如美玉，五官精致，金瞳中闪耀火芒，周身散发明耀辉光。他睥睨天地，神威灼灼，让人不敢逼视。只看了他一眼，那种搅弄天地的威芒，那种睥睨天地的桀骜，那种翻云覆雨的气势，震慑的人不敢细看。就在我要被孔鹿吸食而魂飞魄散时，那位天神将我救下。他仅轻轻击出一掌，威名响彻阎浮提的大孔雀王霎时口吐鲜血，被击昏在地。神明将我四散的灵魂捧在手心修补，之后又喂了我一颗金丹，吴月儿3条性命，而且去吧。您是？我感激至极，也惶惑至极。神明远去时，我听到他的声音遥遥传来，被清风送入耳畔。吾乃斗战胜佛。斗战胜佛就是成佛后的孙净空。唐三藏道：你的魂魄被修复后，关于前尘的记忆也消失了。唐三藏念了声佛，声音沉静，本该让人安心，我却不得安心。原来我是这样变成白骨精的。我原该是已死之身，世间不再有我的存在。可是斗战胜佛穿越回600年前，救了我，还给了我3条性命。唐三藏凝视着我，缓缓道：如果你与空空相爱，他便不能成佛，世上将没有斗战胜佛。小谷，你可知这意味着什么？我咬牙看着小和尚，他眸中平湖无波，我眼中波涛汹涌。意味着没有人穿越回去救我，我在600年前就该死了。眼泪终于克制不住地涌出来，我鼓起勇气将话说完，我将就此消失。我不懂为什么会这样，明明我们这么相爱，却又不能相爱。这是你与他的缘，无论你是何种选择，你们都终将不能在一起。但世间可能少了一个战无不胜、扫奸除恶、护佑苍生的斗战胜佛。唐三藏叹息一声：阿弥陀佛，从你为他挡雨那一刻，你们的羁绊就开始了，只有你才能找回他的真心。
小和尚向我轻轻点头。我终于明白那天小和尚的话中之意了。齐天大圣真正的心，并不是石头，而是一颗桀骜不驯的血肉之心。在我为他撑伞遮雨的那一刻，石猴的心中被种下了情执。为了让他放下执着，去西天取经，佛祖将他的心化为一颗石头。可一颗石头心如何能修成正果？需要一个人将他的心唤醒，需要一个人为他破除痴妄和执念。那个人就是我，只能是我。唐三藏平和的眼眸泛起一丝涟漪。他说：“这就是命运。也许我还有得选，也许我别无选择。”躺在小村的稻草堆上，我们看着黑沉沉的夜空和挂在空中的漫天星斗。小白，你在想什么？少年吻着我的鬓角，热气让人痒痒的。我在想，我把头埋进他怀里，闷闷道：“要是能嫁给你就好了。”少年浅笑一声，眸子里写满柔情，这有何难？你若愿意，我们7日后就成亲。闻听此言，我控制不住的眼泪吧嗒吧嗒的滚落。你怎么哭了？孙净空手忙脚乱，以为自己说错了话。你若嫌7日太久，就明日，我们明日就成亲。讨厌，我才没那么心急。我捶他胸口，呜咽道：“我是高兴，我是高兴呀！呜呜，我要当新娘子了。没错，我要当新娘子了。你要嫁给我。”高高的王座上，孔雀王眯着狭长的眼睛，低头藐视着我。美人，本座若是没记错，你我之间可是仇人。我浅浅一笑，都过去600年了，我爷爷早就轮回3世了。人间恩仇如幻梦一场，堂堂孔雀王竟放不下。孔路狞笑起来，拍手道：“好哇好哇，美人你总算想通了。这100年来，本座可没放下你呢，只是未敢找你。你瞧。”他一挥手，空中飘来一幅美人图，画卷的边角都麻撒的皱了。画中人正是我。这家伙觊觎我已久，只是畏惧斗战胜佛才憋着。看来他并不知道斗战胜佛来自未来。孔路摇着羽扇，做出一副相思难掩的模样，深情道：“本座一直想着你，前些时日还以为你看中了取经人，没想到你终究还是投入我的怀抱。我们明日就成婚。”铺天盖地都是喜气，孔雀王的大明宫中张灯结彩，庭院中锣鼓喧天。我穿着红嫁衣，喜娘为我梳妆打扮，看着铜镜中明眸善睐、颜艳绝伦的少女，我挤出一个难看的笑。一切就在今夜结束吧。孙大圣来抢亲了。婚宴上，四方妖魔来贺，人头攒动，乌泱泱的，火把和红烛照亮夜色。放眼望去，和爷爷去世那晚的火光如出一辙。他踏云而来，如我所料。为什么？少年穿着大红色的喜服，金色的瞳眸死死地盯着我，眸中翻涌着醋意、不甘和浓烈的爱。他在问我为什么。我凝视着他，本打算说些话刺伤他，可声音却哽在嗓子眼里，一张口就会哭。我咬着嘴唇，不语，只定定地看着他。金色发冠束住他的乌发，大红的喜服更衬得他皮肤玉白。他是那么明亮好看，那么真挚热烈。可我，跟我走。少年一把牵住我的手，带我穿过喧嚷的群妖。抢亲了！齐天大圣来抢亲了！有妖魔在大叫。有那么一瞬，我在想，要是能真的和他不管不顾地离去，该多好。我使劲甩开他的手，眼眸冰冷，沉声道：“孙净空，你以为我真喜欢你？”被我甩开后，他的手僵在半空。我可是白骨娘娘，要配也是配阎浮提最了不起的孔雀王，岂会真的喜欢你一只臭猴子？不过是耍你罢了。我冷笑着，后退2步，你走吧。少年先是怔住，继而他缓下心神，扯出一个笑，笑得很痛很哀，声音却很坚定。我说过，我不会负你。他再度向我伸出手，目光灼灼，跟我走，好吗？看着他盛满希冀的眼睛，我再度后退2步，手缩在喜服中颤抖，心痛得无法呼吸，眼泪马上就要蓄满眼眶，硬生生被我憋回。我猛地打开他的手，神情冰冷道：“我说，让你滚。”少年定定地看着我，眼中的光渐渐消失，神情凝固成初见时的桀骜冰冷。他嗤的一笑，转头看向不远处被簇拥而来的孔雀王，眸中醋意翻涌：“你要嫁的就是他？”美少年笑得顽劣：“老子要他死！”喜服炸开，金瞳少年身披红色战甲，周身翻涌着烈焰，他挥舞金箍棒直杀向孔路。霎时，紫电清霜，冰刃相接，狂风大作，喜宴上一片哀嚎，满地黑鸟尸骸堆叠如山。大孔雀王五内俱伤，口喷鲜血，倒地不起。金箍棒高耸入云，立在空旷的庭院中。赴宴的魔头瑟缩发抖，皆作鸟兽散。借刀杀人，我终于为爷爷报了仇。美少年慵懒地拍拍身上的尘土，一脚踏在孔路的头上，睥睨着我：“白小骨，你要嫁的人已死，你当如何？”越过熊熊火光，我凝望着他。他再度向我伸出手，一身邪佞褪去，目光变得干净澄澈。“你有苦衷，对不对？让我帮你，你信我？”我怔怔地望着他，有一刹那犹豫。夜空中传来木鱼声，一声又一声，咚咚咚，唐三藏的妙音在耳畔响起。菩提萨埵，有情众生，堪破我执，得大自在。
若说出实情，如何破你情执？化你眷恋。孙净空，让我助你成佛。天空忽然下起蒙蒙细雨，周遭扬起雾蒙蒙的水汽。细雨与烈火的交织中，我笑容清浅。大圣，我愿你破除偏执，心怀慈悲，对人神妖鬼都有一份公道。我愿你战无不胜，扫奸除恶，护佑苍生，成为世人心中的大英雄。我愿你走过繁华和凋零，经行缘起和缘灭，看破放下，给大自在。说完话，我一头撞向金箍棒。唐三藏说我的3条命是孙净空给的，我想我本就该还给他吧。唐三藏说作为系统，他欠我一个愿望。最初我想要长生，后来我祈求能和孙净空永远在一起，现在我希望他忘了我。朝阳升起时，雨停了，喜宴上的红烛和篝火早已熄灭，一地飞灰。唐三藏对少年说，镜花水月不可寻，世间情爱不过幻梦一场，以后就叫你悟空吧。悟空，孙悟空。晨曦中，我看着师徒4人离去的背影，小和尚骑在马上，朱鹤宇摇着扇子走在一旁，沙笑笑扛着行李。孙悟空走在最后，晨光把他的影子拉得很长很长，雨后的天空挂着彩虹，就像我为他遮雨那日一样。我在他们身后追逐，想多看他一眼就一眼。骤然风起，我的幻影如烟消散，最终黄土一抔，枯骨成烟。末地扛着金箍棒的美少年忽然回头，金色瞳眸中闪过一丝寂寞。中江湖上传言，大圣最是爱笑，可和气了。待小妖们也很亲切，只要不是罪行恶劣且有改过之心，都会放生的。好多女妖都倾慕大圣，可惜大圣已破除情执，心如止水。咦，真的心如止水了吗？听说有小妖精看到大圣独坐在月光下，吹着一节鼓哨，吹着吹着哭起来了。你骗人！一小妖质疑道，大圣爷怎么会哭？真的，骗你是小狗。哈哈哈哈！群妖笑起来，你本来就是一只狗精啊！哈哈哈哈！